这就是大名鼎鼎的摸金校尉摸金府。你好全哥。哎呦，这他妈铜镜这么大。我量了一下，好像26厘米。这有这么大？嗯，差不多。这是多么想登科呀，这是太想登科了。五子登科，状元及第，这看得出来是真想取得功名啊！这个东西是真的，哥们儿，东西是真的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啊，这是古人对这个美好事物的祈福，好不好？咱们这个家里有学子的啊，有上学的，还在上学的兄弟们啊，咱们为自己稍微的祈祈福，人气票一人丢一张啊。这个大铜镜看起来是真过瘾啊，这要是登不了科的话，都对不起这个铜镜。还有一些东西，还有一些就是这些家里面留的。来，你刚刚那个铜镜我看一眼。哪一个？你刚刚那东西我看一眼。你下面这两个小的拿去我看看。四如四魁啊，翻过来。哎，另一个。这个上面好像没什么。翻过来。哎，真的啊，哎，我再看看这些东西。右边。这个铜镜跟这个是一批的吧？当然，对的，对的，这都是家里边留的一切。这个铜镜跟这个是一批的吗？这个我不知道，我家里边没说。谁家里留？没有，我也不知道家里面，应该是地摊上淘来的吧？不可能啊，这些东西都是棺材里面扒出来的。陪葬。这应该不是真的吧？这个墓应该是清代的啊，清代的墓，然后应该是一个大户人家的。还有这个，这是不是胭脂盒？啊，这个东西弄不好还不一定是清代的，我再看一下。这个可能我估的还是有点晚啊，可能到明代啊。那些粘的，我再看一眼。我这估的还是有点保守啊，这个应该这个蝴蝶的形制，簪子的形制，这是明代吧？没有，这个石头好像都碎了。这不是石头，这是脆，这是入的气，原本是棺材夺木的，放在土里几百年了，变成这个样子。这些都是标标准准的陪葬品，明墓。啊，跟这镜子是同一批出土的，上面那个簪子我再看一眼。这个吗？对。啊，翻过来。这就没问题了啊，这是一坑的。还有一个，这个就是带了挺长时间了，也是家里面留的，光带就带了20多年，这个是什么材质的？这是老的。对，也是家里面留的嘛，就说这个东西不错，就是。这个真是老的。就是主顾，然后一直说要带在身上。我靠！这个东西能到？你知道这东西到什么时候吗？不知道。我靠！我这玩意儿我头一次见过老的。这个值不值吧？这个东西能到辽代啊，哥们儿，这解神器的作用知道吗？这个东西好的。我再看一眼，我看一眼。这就是大名鼎鼎的摸金校尉。摸金府。
就冲这个摸金符，直播间的哥们儿，人机票打满，寻龙分析，看禅山，一重三世，一重关。牛逼！这个不知道怎么弄的，这个太牛了，哥们儿，长见识了啊！这东西只在小说里见过啊，这么标标准准的这个东西的年头传承，辽代的，这个东西绝对不开任何玩笑，辽代的玛瑙啊，这个东西绝对的，绝对的，没有任何节目效果，绝对的牛货。这个。啊，只闻其名不见其物，哥们儿，咱们之间直播间的所有的哥们儿，这个东西太传奇了啊！咱们一人一张人机票，致敬一下，好不好？我相信咱们直播间的兄弟们应该都看过这个小说，致敬一下这个作者，好吗？这个东西真是老货啊！一人一张人机票，宝贝们上一上啊！这是玛瑙材质的啊，到辽代的，从辽代就有传统，传到咱们家里。对，因为我听我爷爷说，老一辈说，说家里面是地主，是个小地主什么的。不是，爷爷在这保护你呢。摸金符，兄弟，没听过吗？没有，没有，不懂这个啊。咱们现在是现在有工作是吧？嗯，对。父亲是做什么的？父亲之前是搞工地的。明白，明白啊，明白。这个是什么时候带在身上的？这个。得有二十多年了吧，就带在身上二十多年了是吧？对啊，家里有没有就是那种铲子什么之类的？没有没有没有，不是家里不是搞这些的，真的。好好好啊，这些东西都是非常开门的啊，兄弟，东西非常开门的，好吧？这个是馒头不？啊，这个东西我说实话，这要是看在谁手里吧，这都是祖师爷级别的，这东西不能传递给我啊。这个东西也算是啊，懂吧？啊，你回去问你的父亲啊，南派还是北派的？这个罐子是啥时候？家里有没有这个？平常喜欢吃猪蹄吗？没有啊。家里有没有就是说那种蹄子什么之类的？蹄子没有啊。这个东西是宋代的啊，宋代的。宋代的啊，你家里那种瓶瓶罐罐应该有很多吧？哎，家里有没有那种钓鱼的鱼竿？有吗？类似于钓鱼的鱼竿，鱼竿啊、我比较喜欢钓鱼的。哎，那个鱼竿有吗？伸缩竿有吗？有，能看看吗？啊，在车里呢。什么？都在车里呢。都在车里是吧？好嘞，好嘞。哎、啊，这罐子也都是老的啊，但是都这些东西都属于那种不是特别好的，但是老的，懂吧？价值不高。价值不高。啊。这个。都是老的，老都是老的啊，兄弟。对，都老都是老的，好吗？还有一个这个小炉子，香炉子吧，这个应该是香炉子，我看一下。这个香炉子也是老的，家里我觉得应该不止这点东西吧？没了没了，真就这么多啊？真就这么多？这香炉子里面有什么味儿？你闻一下。这个我用水冲了一下，没啥味儿。这个可能是以前供奉那个摸金符的啊。哦，好吧，就没啥用呗。对，哥们儿，不是没啥用，这东西是一套体系的，好吧？这些东西我说实话，高手啊，高手能传递不？这个我跟你说句，这个咱们尽量就是说联系一下当地的，好不好？啊，看看能不能捐赠一下，好不好？还有一个这个串儿，这个串儿，就我带了几天。进去了啊，这个东西你戴在手上是吧？啊，对啊，戴在手上之后有没有什么感觉啊？没啥吧，感觉挺油的。这个是牛角，牛角串，水牛的牛角、啊、这个是安神用的。哦，懂了懂了懂了吧，就是懂吗？懂了懂了懂了。好吧，别什么都带啊，哥们儿。好好好，好吧，好给牛啊。
好，没了，就这么多。好，这些东西反正跟你我知道没什么事儿，但是还是稍微的，就是啊，好吧。啊，明白明白。跟父亲多聊一聊天，好吧？那摸金符平常上班也戴？没有，就啊，就是偶尔戴嘛。好，对，偶尔戴一戴，别天天就戴，好不好？啊，现在也不兴戴这个了啊，兄弟，好吧，正能量，正能量。好吧，好，嗯，好，拜拜，真精彩啊！青红皂了个白啊，这东西太精彩了，兄弟啊！摸金符好啊，嗯，好，完了，哎呦，这摸金符，想不到今天在咱们直播间，还真让咱们兄弟们给搂着了。